到美综合报道，女星林雨涵因演出电视剧《一把青》爆红，并夺得金钟新人，但新线早安以外却爆料林雨涵走红后已读不回，还删除她脸书好友，让她不满地说真的很狠。对此林雨涵也在脸书回应，表示两人已把话说开。林雨涵表示安吉爱最近过得很辛苦，说是魔化都会被放大。他透露自己与安以爱是因朋友的朋友而认识，当时常会一起吃饭聊天，但现在他一进剧组就是半年的时间，且只要进入角色就会与亲朋好友失联，更说自己与安以爱一直都有联系，只是不像以往密切。林雨涵认为随着年纪增长，大家都越来越忙碌，只要相隔好几年没见的朋友再见面还能说上话就足够了，有些无奈地说，长大就是这样一件事，你不可能把所有朋友都紧抓在手心。林雨涵也说已经与安以爱通过电话，两人将误会说开后笑成一团，并觉得彼此一定要更加努力才行，充满正面能量地说，跨出舒适圈就更勇敢地闯荡，一直觉得你跳舞超有魅力，各自继续好好加油吧。林雨涵在戏剧上表现亮眼，本社自林雨涵脸书，林雨涵对耍大牌事件做出回应，本社自林雨涵脸书，安以爱爆林雨涵红了后就删除他脸书，凡是自外以外脸书。